大家好，今天呢，我来跟大家说一下我是怎么处理一些我的一些旧东西，还有我在这个主要通过易贝吧，一个方法怎么样处理一些旧的东西，以及不想要的，或者是二手的，或者新的，给它淘汰掉吧。其实这个处理垃圾来讲呢。还有其他的很多方法，比如说线下呀，你只线下的一些方法，每国家呢，每个地区都有不同的这个平台啊，这种方法呢，问题就是你的这个接触面比较少，浏览的人呢比较少啊。如果你比方说你在北京呢，线下的这个范围呢，也只有在北京各个地方了，而且这个是交易的东西南北啊。这交通也挺麻烦的，人流比较少。如果你要是放在线上的话呢，你就可以，多一些客源啊。但是相应的这些手续费呢就比较贵一些，而且还要加上你的邮寄费，所以这些呢都是有利有弊的，大家要自己分析一下自己的这些东西啊。比方说你一个很贵重的，也不是能特别贵重，就是一般贵重的吧。然后呢？这个邮费呢，相对于比这个东西呢，相当于的这个占的比例小，占的比例比较小。比方说你邮费是20块钱，那你中去500块钱，那相当于你的邮费呢就可以忽略不计了啊。假设你的东西本来就50块钱，你再掏个20块钱邮寄，那可能就不太合适了，对吧？所以我今天呢就来给大家说一下我是怎么搞这个。网上销售的一个eBay 的平台啊，先我们登录进去呢，你需要注册一下。注册呢我就不给大家演示了，然后呢我就点这个 selling，他每个月呢都会送1000块钱的这个你的 listing 啊，就是你的销售的一些东西，你的个人账户啊，我说的都是个人账户，小商家，然后呢。然后你就可以把你的东西呢 list 出来，比方说你要出售一双鞋啊，我现在手上就有一双这个鞋啊，我想把它卖掉，你就可以搜索你的这个鞋的名字，然后呢。通过里头这些，它原本有其他用户贴上来的东西呢，或者它系统自带一些东西，你选一个。没有的话呢，你也可能自己添加一个。那我现在就可以把它这个名字呢搜索一下，把你的名字呢输入进去。输入进去之后呢，它的系统是在2天评测，然后那么是评一下，最后就是多少。然后 fixed price 就是说，你可以自己选一个这个，价格，选一个时间，一般都是立马就开始，也没有必要说是设置一个时间，对吧？然后比方说你的价格就50吧，啊，拖鞋可能要贵30吧，然后呢，价格一，数量是一，然后呢，我建议大家最好添一个 best offer，best offer 什么意思呢？一般你看卖二手网站，它有一个 OBO，它的意思就是 All Best Offer，就是说或者溢价，就是说那个买家呢，他看到你30觉得哎这贵了，我想25买，你问你可不可以，他就会出一个25的价格。如果你同意的话，这笔交易呢就成功了，他就可以付钱了。如果你不同意呢，你还有机会这个拒绝他的 offer。比方说你再开一个 counter，Best Offer 就是。你可以开个28，然后他同意了呢，那就是最终成交价就28了。然后呢，一般的这个，支付的这个方式一般都选这个 PayPal 贝宝，然后 Sales Tax 你可以加上，比方说你们省，你可以制作一个表格，它具体有怎么弄的都会有提示的，具体怎么弄的，每个州的这个。税的情况都不太一样啊，可以选国内的这个邮寄，你可以选一个价格，说一下这个价格是你自己添加的价格，
可以，不一定是非得是根据邮政网站来提供的价格。比方说，邮政网站添加二，它的实际邮费是10块，但是你添了15也可以。邮政网站填的是10块邮费，你填 free shipping 免邮费也可以。这些呢，都从你的这个你的列出的一个价格里扣除啊。然后你的这个交易的时间，你可以第二天就发货，或者哪几天发货之类的。然后国际的这个邮费呢，我觉得这个就根据你自己的什么东西来选一下吧。因为我觉得最好选上美国，因为人口比较多，用的用户比较多。然后邮费呢，你提前要查一下你最便宜的这些邮寄网站，我一会儿会跟大家说一下怎么邮寄比较方便。还有一种方法呢，它就是不选这个，它选这个calculate，就是说它有一个功能是，你选它的话，把你的这个箱子的大小填上，它会自动选一个邮费出来。这种呢也是适合比较新手的这个卖家来使用吧。然后最后呢，它会告诉你这个整个需要的费用是多少，然后你可以 list，就是把这个上面给弄上去了。一般易贝呢，它有一个这个有个些活动啊，就是说它现在比方有一个活动，就是说你可以卖东西，然后呢，它会把你的东西的卖的多少钱呢，返成这个 coupon 给你，就是优惠券，给代金券给你，最多50块钱。比方说你卖了40块钱，最后成交价40块钱，他呢过一阵时间他会返你40块钱的一个券，你就可以拿这40块钱在他的网站上买其他的东西啊，这个是比较一个实惠的活动，但是最多50，比方说你买60，他最多只能返你50。之前还有他的成交价免费一个活动啊，还是99分我忘记了。现在来说一下这个 eBay 的这个费用啊。它的费用对于这个小商家来说是，说实话是不太友善的。它的费用比较高，它的费用是10%，然后那个 PayPal 那边呢还有一个3%的费用，一下就13%的费用还要多啊，3%加上一个固定费用几毛钱，相当于你比方卖十三块钱东西，卖10块钱东西，然后你到手呢只有8块多，而且你还要付邮费，对吧？比方说你10%是邮费，那你又降了20%，相当于你卖的东西十块的东西，你要100%的东西呢，其实有80%能到手就不错了。我呢就现在来告诉大家一个比较不错的一个邮寄公司吧，就叫这个 Chitchat，它呢就是当然每个地方的邮寄的东西都不太一样。美国比较便宜，就是中国的也比较便宜，就加拿大的都比较贵，因为人比较少。但我来推荐一下这个他的这个邮寄服务，它呢是，相当于集合吧，它把许多快递邮件呢就是统一到一起，它在呢发到这个，比方说你要寄到从加拿大寄到美国，它把这许多邮寄呢统一寄到一起，集中到一起，然后送到边境，水牛城那边，然后他再用美国的快递服务呢，再发送到各个州、各个目的地，这样的费用就少了很多。然后他在加拿大寄加拿大的费用大概也，我看了一下，至少也便宜30%左右啊，所以他这个服务呢还是比较不错，但是他有一个缺点就是你只能送到他指定的地点啊。你看它这个在万锦这儿有一个，然后米萨克这儿有一个，多伦多 downtown 有一个。好，那么你打完包之后呢，你就可以量出你的尺寸，然后大概算出这个价格。进入这个网站之后呢，你就可以点击一个 new shipment，把这些信息呢都填一下。信息填完之后呢，它会出来一个打印的，你可以去他店里打，但是我一般都在家里打，因为这个比较省时一点嘛。
好，那我们现在就直接把这个货呢打包好，准备送过去。这个物品卖出之后呢，咱们就要把货送到这个指定的地方，有一个 Chit Chat。啊，拼错了，Chit Chat。好，就这么拼啊。然后呢，咱们就可以送过去了，把东西放到那儿就好了。哎呀，终于到了啊！然后，这个你就把这个东西拿进去送给他。好，那么你的这个单已经，发送出去之后呢，你就可以回家，把你的这个单的这跟踪号给加上啊，直接加到他一个跟踪号就可以了。然后他还有自带的一个，因为还有自带的一个，发货选项啊。然后那个贝宝 PayPal 里头也有一个发货的选项，你都可以对比一下这个价格，这个发货的运输成本你可以也可以货比三家，这也是降低你总共的成本的这个方法啊。总之这个，eBay 呢，对于个人卖家来说呢是不太友善的。它的这个收的这个费用过于高了，接近15%，还要加上你的运费啊其他费用，还是很高的。但是呢，它卖东西卖得很快，就是。你有一个东西需要急着卖、急着用钱的话，或者就想处理搬家之类的，你就可以赶快卖掉。有人说这个 eBay 它这个生意不长了，但是我觉得它还会继续走下去啊，因为有其他那些一些门店呀，比方说你可以去这儿找一些有好多中国的店啊。都是开在中国的，发送过来，发货过来。比方说有贝斯啊，安桥啊之类的。比方说这么一个，这是中文叫贝斯啊，在国外也是卖很多商品的这些，电子配件啊、线啊、充电器、车载的一些东西。然后。它对于它的这种收费呢，eBay 就是还可以，就是你可以交每月的月费，有三种会员，中高低，三种会员，然后你就可以，它的收费呢可能就相对于少一点，可能最低到达了1%3%左右啊。这样你的货量比较大的话呢，你的利润就相当于提高了，价格呢就可以卖低了啊。属于走量的，我个人买家的话呢，就相当于这个，稍微有点吃亏了，但是你也就偶尔卖一次嘛，对吧？你卖1000块钱东西，实际上收到只能有800多啊。好，那么这期节目呢就到这里了，大家别忘了点赞、关注、评论。